买了新车却一直故障修不好，台湾消保会建议消费者在保固期限内都可以要求车商更换新车，而到非指定车厂维修时要保留维修记录。另外，买有第三方认证的车子也比较有保障。还有哪些买车的注意事项？请锁定1月22号每周一晚间9点首播的《高雄亮起来》。买新车通常会有3年的保固期或者10万公里的里程保固，但并不是车子全部都有保固。耗损零件通常不在保固项目内，得自己付钱维修。虽然车商会要求要到原厂维修，不过车子临时故障就近找车厂维修也可以。那这是一个偶发的事件，所以我们应该就是不会中断这个保固的问题，因为车子还是他的，等于是说单就这一次。好，临时意外偶发的到别的保养厂的这个处理，那你原厂认不认？好，可能因为它一定不可能整部车都换，它一定是某个特定的零件，也许就这个特定的零件，好，那再做一个特别的约定。另外，别以为买到名车就万无一失，名车也会故障、零件有问题等。台湾消保会就接获在保固期内的名车冷却水灯修了10次还修不好，因此建议在保固期内遇到重大瑕疵，车主可以主张更换新车。当然是可以的哈，主要说对于这个水泵补它坏掉了，是不是属于一个重大的瑕疵？我想这个车商跟这个使用人之间有很大的歧义存在，他们还是在一个协议的过程，只是在这个案例上，这个车商的态度是比较强硬的。而如果经费有限，买二手车也是不错的选择。只是车况如何变数相当大，而且购车的通路相当多，泡水车、事故车等一般人不容易分辨。车商的口头保证最好要白纸黑字才算数，而有第三方认证就更有保障。就是我这个车子，我有给你一个很特别的保证啊，我的第三方认证，我有保证说它不是事故车。它不是泡水车，然后它的这个年份里程数没有做过更动，好，这样子的都是一个这出卖人的一个保证。车子的单价高，学问也相当多。台湾消保会建议消费者最好要事前做好功课，慎选信誉良好的车商，将所有购车条件写入契约中，对自己才最有保障。更详细的节目内容，请锁定1月22号每周一晚间9点首播的《高雄亮起来》。港都新闻潘志光、赖昌邦采访报道。